如果周琦加盟勇士，攻守两端被谁打爆？被戈贝尔打爆。戈贝尔说实话，他这个黄油手在联盟当中已经驰名许久了。你指望他打爆某一个内线球员呢？可能吗？你别说打爆周琦这样的晃荡荡身高2.19米左右穿鞋身高，戈贝尔才多高？跟周琦基本上仿上往下。你至于说他四肢粗壮啊，周琦现在也不软，在这个 NBL 当中面对各路作风非常出野彪悍的欧式中锋，周琦都不落下风的，更何况你是法国的，法国投降怎么讲，文化已久嘛，你这样的，你这个欺负周琦呀，没有这两下子。这个戈贝尔之前在场这会儿，很多球迷替他鸣不平，说这为什么说爵士队明明戈贝尔出现机会了，怎么就不给他传球呢？因为爵士这帮球员跟他已经搭档已久了，了解这个人超级黄油手，传过去就砸脚面。他一般来讲一次运球都运不利索。第一位，这说给他背身单打的话，打不动对方1.96米以上的任何一个球员。只要说你1.96米，哪怕你瘦的跟这个骷髅一样，他也打不动。这就是戈贝尔，你稍微顶一下他下盘，当时都有可能跪地上。这就是戈贝尔，毫无主动进攻能力。吃饼吃不利索，空接配合可能说是他唯一的一个有效进攻手段，但是比赛当中哪有那么多空接次数呢？对不对？那种好机会啊，不赖爵士队球员不找他，打不动他，根本就你这真说吃饼的话吃的都不利索，你说咋跟你配合呢？所以戈贝尔进攻确实有极大缺陷，他基本上进攻谁也打不了，最多发挥价值的领域就在防守端，而且防守端更多体现在常规赛。至于支球队的帮助呢，常规赛他能奠定很强大的这样一种根基，战绩也托底能力属性比较高，但是季后赛呢，最多助力一支球队进攻天赋饱满的球队多打这么一轮比赛，再往后的话，更高级别的对手他无法对抗了。也就是说，戈贝尔只要在深狼，他能做到的是常规赛跻身西部前四，从上往下打季后赛，能够在第一轮当中脱颖而出，让深狼最近连续数年以来，倒在第一轮，对不对？挺不进第二轮这种残酷窘迫的现实呢，得以改变。这一点是交易戈贝尔最大的价值，让整个球队看到季后赛更进一步的希望。这就打爆周琦怎么可能呢？那是不可能的，打爆周琦周琦一旦说加盟勇士，我感觉面对深狼也属于是一个有效的战力补充。第一位往那一站，对不对？可以防啥呀？防戈贝尔的空接，你还能空接吗？周琦跳的不比你矮呀？周琦跳的比谁都高，比那个切特都高，就是今年榜眼秀出身的切特，比切特都高，体测数据周琦跳的。而且呢，还能低位大帽爱德华兹，这就妥了嘛。所以勇士队得引进周琦对抗深狼因为深狼潜在的西部前四对抗深狼戈贝尔得引用一下周琦。